现在早上4点半，我已经在这等他了。Later， 货不多，卸的也挺快，就是我6点半到了，但是人家8点半上班。冻死了！我卸完货到现在10点了，我脸还没洗，牙还没刷，饭还没吃，刷牙洗脸，等下吃个饭，饿死了。好冷呀，今天这个风啊，冻死了。太冷了，要不是肚子太饿了，我还不会刷牙呢。好好吃啊！饭也吃好了，肚子也填饱了，一晃又是中午12点了，我得放大招了。希望下午给我来个牛逼大单，让我出去。不是大单也行，小面也行，小面的让我出去也行。Thank you。我这可不是接你们小面的活啊，我这是凭本事接的依维柯。看好了，依维柯。Nice。大厂就是费屌事儿，等就等吧，还不给我个椅子坐。还有这箱也是的。我这已经搁海里喽，接着这个海调理酸熊。才不到5点，我就已经把床铺好了，看，都已经铺好了，我都准备睡觉了。早上起得太早了，我好困。等一下有单接着干，没有单我就睡觉。今天就这样吧，知足常乐嘛，挣多少是多呀。拜拜，记得关注哦。